爸爸，我好饿。哈哈，你个小馋猫，走了，回家吃饭。好啊。张安平，他怎么在这里？你不是说他只是在做小龙虾批发生意吗？怎么买得起这里的房子？啊，可能是租的吧。这么大这么气派的房子怎么可能是买的？这可要几十万吧。也是，按他以前那个样子，想想也不可能买得起。要不是看他长得挺帅的，我还真是懒得搭理，穷鬼一个。笑死了，他为了我和他老婆闹翻，还答应我不碰他老婆，只爱我一个。那是姐，还是你有能力搞到的有钱姐夫？这张安平哪比得上我姐夫？我姐夫那可是盖了个随城最高建筑状元府呢，身家高了去了。前段时间我还专门找姐夫拉投资，一品鲜虾看起来就不错，我们如法炮制搞了个九品鲜虾，到时候我们就能赚得盆满钵满。那是你姐是什么人？就刘中涛他老婆，黄脸婆一个，要不是他有个儿子，早被我踢下去了。唉，可惜刘中涛对他儿子还挺好，没办法对他老婆怎么样。所以小天，你要快点把生意做好，到时候我们有自己的产业，就不用再靠谁了。姐，你说的对，你先进去看看。好。张大伯，是小天呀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住这附近啊，前面300米，刚刚散步就看到了安平哥。你们在这边租房子吗？啊，不是，这是我儿子买的。安平哥买的？是啊。安平哥卖龙虾这么赚钱啊？不清楚哦，我这么大年纪了，也就只能享福了，年轻人的事情不怎么过问。还瞒着我。姐，那个房子是张安平买的。怎么可能？我也不清楚。张哥，那个宋小天你们关系很好吗？我这边消息已经可以确定了，他举着刘中涛的大旗搞了个九品鲜虾，而且他还从一品鲜虾挖了两个炒虾的师傅，其中一个师傅已经偷偷和我说了，另外一个没吭声，估计要走。不过每次炒配料都是我亲自动手的，那个师傅也不懂，最多就知道点皮毛，这个不担心。哼，门盯着九品鲜虾，宋小天没啥智商，刘中涛很聪明，不过他要是这次敢伸手，就让他知道厉害。我想要他的状元府，所以这一回还是我在幕后就好，明面上你来，你这样搞。黄老板真想要这状元府的门面，就要有诚意一点呀，价钱给高点，要不咱们家中涛哪里舍得卖，他都说要留给他儿子的。这黄江生也看中状元府的门面。刘老板说笑了，你这么聪明的人怎么会压着这房子在手里，还不如搞点现金在手里继续做房地产，那才赚钱。你那孩子还小懂什么，留房子给他也不一定守得住，你说对不对？我给的价钱很高了，要是刘老板想卖的话直接找我，本地除了我估计也没谁吞得下这么多门面。哼，滚。好说好说，黄老板